今天我们要为大家介绍的是一把剪刀的涂层对于它的不粘胶能力影响的有多大。那首先，中间这一把是完全没有涂层的，我们便利商店常常可以看得到的剪刀。那你可以看到它上面目前是完全没有粘胶的，全新的剪刀，其实现在使用起来是非常的锐利的。然后右边的这一把呢，则是现在我们房间蛮流行的钛合金的镀层，不过看起来那一层镀膜不是很厚，因为其实有点颜色不均匀。那就这一款呢，这是我们 Gorilla 的不粘胶剪刀，你可以看到我们美国原厂杜邦的铁氟龙镀膜镀得非常漂亮。那我们今天要来测试用的胶带就是一般的文具胶带。那我们的文具胶带呢，我们今天就是要进行直接的剪切，然后我们来看看到底是剪切几下会造成一些残胶的产生。那我们预计是50到100下，我们现在就开始。16、17、18、19，19、30、31、32、33、34、35，有一些残胶，但是还是可以剪。36、37、38、39、40、43、44、45、46、17、18、19。好，我们首先先剪了50下。50下之后呢，我们直接可以看到，这把剪刀上面虽然是有一些胶带，然后可以看到是已经有一些些的残胶产生了，这也使得剪切起来会有点，就是没有像一开始这么利了。就算把刚刚的胶带已经拿下来，但是因为上面有残胶，所以其实没有那么利。然后我们如果用卫生纸擦，其实可以发现是擦不太掉的。那大家可以看到残胶其实是有点严重，那也没办法，因为这是完全没有任何涂层的剪刀。那接下来呢，这一把是钛合金的，就涂层。你看到状况好很多。50下了，上面是有些微的残胶，不过还是能剪，50下可以剪。60，有点难的。78下，对，78下，这发现有点难剪了，上面有一些残胶了。89下，好，100下。那100下之后呢，我们可以看到上面是微微的有一些残胶，
但是成交的可以看到，它成交的范围的确是比没有 coating 的好很多，但是其实这样已经不是很好剪的。那最后呢，我们就是要来测试一下我们 Gorilla 的剪刀，它的不残胶能力，我们就开始一样做一样的。一样的测试，10下。26、27、28、29、30、31、32。51下了，69、70、72、73、74、75、76。79，81、82，83、84，87，88，89，90，91，92，93，94，95，96，97，98，99，100。好，我们现在已经剪了100下，100下结束，可以看到完全没有残胶。我们用卫生纸去擦，没有任何的残留，因为根本没有残胶，这是它厉害的地方。那我们继续往下剪，101、102。好，好像这样，好像感觉是有沾到，是不是？但是一拿起来发现还是没有残胶，一样锐利如新，不会有任何像刚刚剪刀有点不顺的感觉，看到没？我们应该剪到130下，有粘到，有粘到，绝对是有粘到胶带的，但是。可以看得到，清清楚楚看得到，不残胶。我们这次计算啊，看看到底剪到几下会残胶。大概150下左右。3、54、55、56、57、58，剪剪胶带自己还掉下来。74、75、76、77、78、79、80、81、82、83、84、85、86、87、88、89、90、99、93、94、99、98、99、100，200下。
我剪完了200下，胶带是粘在上面的，但是轻轻一拉不缠胶，不缠胶就是不缠胶。大家可以看到，这就是因为有美国原厂杜邦的铁氟龙镀膜的关系。